今天早上和两个朋友 Rainer 和阿辉，我们来到一个地方，叫做 Rock Village， 也就是在 Sik， 在 Sik 这个地方，现在是凌晨，6:54，我们赶上来是要看日出。在太阳还没有出来，我们看到一个大石头，现在想爬上去看日出。上这里大石头，哎呀，哇，转了360度。这边是他的reception。Rock Village。哦，要给住门票吧？但是住门票吗？我加尔玛是2.5块哈。那是2.8块，是2.5块来的，2.8块啦，啊，2.8块来的，2.8块呐，你老师还是自己，2.8块的，他，还有 Dream Catcher。还没有真正的出来，哦，那个三角形这只是给人家休息不了，哦，自己带东西来咯。
8:43，我们要回了。喂，小心，小心。